大家有认识这是个什么东西？有压缩机制冷的，可以拿得走，移动式的，但是又不是家用的。现在不制冷了，不知道是什么问题，一会儿拆开看看。制冷剂是134A 的，还不是22的，650克，加注量挺大的，650克一批的空调了。现在就拆开看啊，里边是什么结构？挺沉的，80多斤，我看。啊42公斤。反正一个人能车上不好弄啊。现在费了半天劲呢，把机器给拆解开了，两边的外壳都拆下来了，整个机芯全部露出来了。这个机器是内漏啊，一点制冷剂没有了，应该是低压漏。高压检查了，一点油没有啊。带膨胀阀的，还不是用毛细管接流，膨胀阀。这种属于制冷设备，和冰箱一样的过滤器。这个东西好，散热器上面铜管也不少啊，3排呢。这边是蒸发器，上面全是灰呀。这儿还有个17微法的启动电容，应该是压缩机的启动电容。这个是2微法的风机电容，这儿有个风机。继续拆解呀，看看哪漏。这个是空调高压，焊了一个检测口，原接的，从这儿封死了。从这儿应该是加氟，一般厂家都是从高压抽真空加氟，然后低压在这个地方也是焊死的。现在我就把这儿嘎开，嘎开以后焊一个的单向阀，往里打压找漏。单向阀焊完了啊，现在开始打压。拿出打压神器，冰箱压缩机泵，没有它是不行啊，压力高啊，能打到30个压。大哥，你接错了好不好？这是抽空，下边是打压，50%的概率。它能看出来的，细管是排气，粗管是回气。表打开了没有？打开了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伙计啊，是陈总，维修界的大神，我操！以后是我俩合作维修。哪个地方漏气吗？我都已经听到了，呲呲的。在哪在响？表那个地方你不用考虑我这表是肯定没问题的。没拧紧的地儿。这么明显的声音，压力还上不来了。你漏太厉害了。呲我手了。啊？把这全包了吧，把这全扒了吧。现在事了。漏这么厉害呀？那氟瞬间就没了，压力都打不动。哎呀，都吹我脸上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来，这不这样吗？这不焊点吗？那什么呢？这压缩机回气管这个地方裂个大口子，怎么回事呢？别就擦，什么情况啊？就这儿，你不用喷，不用压力大，把泵拔了吧，就这儿，这手放上就感觉出来了。那就是压缩机减震做的不太好，裂纹了。骨折吧？这个也不一定是减震做的不好，有可能啊，这个机器在厂子里搬的时候有可能蹲了，也有可能。啊，你说出厂的时候太不是出厂的时候，因为这个是在厂子用，他们有人可能来回动它。没有，有可能蹲过。你这一块也可以掐掉。怎么了？它这个没有人蹲它吗？这个东西啊，
是放在那个配电柜，嗯配电柜不是16配电柜吗？嗯，一个配电柜，一套配电柜是2门，左边一个门，右边一个门。它这是2门配一个这个。给配电柜降温的。跟配电柜里边的大闸降温的。嗯，这个没人动它，这个东西。那怎么这个地方都裂纹呢？这大口子这么明显呢？打个高亮，这样都看着特别明显啊！一个大口子裂纹，什么情况都遇到啊！遇到这种问题，是不是算捡漏了呢？焊死不就得了吗？打压5秒就找着漏点，这是直接打压就找着了，漏这么大，直接拿砂纸打一下，打亮了焊死就完活。然后抽真空制冷剂134A 的1罐150克，加5罐多一点，600多克 ，OK 了。这小焊枪直接把小液化气罐拧在阀门上就可以了。这个地方比较别劲，焊接来话不能烤到旁边的塑料啊，不行拿东西挡一挡。挡吧，不行，挡铁片。塑料烤化就废了，接水盆呢。焊的还可以吧，一会儿再一次打压。现在用压缩机泵已经打了17个压了，咱们弄飞刀面看看焊点有没有问题。一点不能有漏的地方。这种系统一旦有漏的特别快，和冰箱不一样。现在一点泡也不鼓了，完全焊死。保压保了一晚上，压力一点没动，还是20个压，多一点点，这样就可以重新装配起来，加氟试机。现在真空抽完了，开始加注制冷剂。这个设备啊，高于30度才启动，温度不高于30度不启动。现在屋里边打的空调温度太低了，不启动，所以需要用热风枪给它加一下热。环境温度28到30度才启动。机器运转以后，加了5瓶制冷剂，1瓶净含量150克，5瓶750，其实加不上750，因为有损耗，也就加650克左右。现在机器维修完毕，开始试机。这个地方是出热风的，呼呼的热气。现在30度，开始工作。这是进风，这个是出风口，凉风，特别凉，感觉比空调效果好多了。134A 的冷媒就不一样了。这样这台内漏的设备就维修完毕了。